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地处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连畜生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耳畜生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鼻畜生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舌畜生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身畜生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地畜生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色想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声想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香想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味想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触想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法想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色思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生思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相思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畏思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处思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法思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色爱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生爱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相爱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为爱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触爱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法爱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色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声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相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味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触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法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色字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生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相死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
在世间位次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住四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在世间法四是可爱与可喜的，就在这里舍弃爱欲，灭除爱欲。诸比丘，这称为苦灭圣。道地，诸比丘，何谓导致苦灭的道圣地？那就是八圣道分，即正见、正思维、正语、正业、正命、正精进、正念、正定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见呢？诸比丘，正见就是了知苦的智慧，了知苦因的智慧，了知苦灭的智慧，了知导致苦灭之道的智慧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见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思维？出离思维、无嗔思维、无害思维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思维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语呢？不妄语、不两舌、不恶口、不绮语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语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业呢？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业。诸比丘，什么是圣命？在此，诸比丘，圣弟子舍离贤命，而以正当的方法谋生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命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精进呢？在此，诸比丘，比丘升起意愿、勤奋，激发精进，策立自心，努力避免尚未升起的邪恶不善法升起。他升起意愿、勤奋，激发精进，策立自心，努力降服已经升起的邪恶不善法。他升起意愿、勤奋，激发精进，策立自心，努力促使尚未升起的善法升起。他升起意愿、勤奋，激发精进，策立自心，努力使已经升起的善法持续不衰退、增长、广大、成就圆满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精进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念？在此，诸比丘，比丘以热诚、正知、正念安住于观身为身，去除对世间的贪欲及忧恼。他以热诚、正知、正念安住于观受为受，去除对世间的贪欲及忧恼。他以热诚、正知、正念安住于观心为心，去除对世间的贪欲及忧恼。他以热诚、正知、正念安住于观法为法，去除对世间的贪欲及忧恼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念。诸比丘，什么是正定呢？在此，诸比丘，比丘远离爱欲，远离不善法，进入并安住于具有寻、四即有远离而生之喜乐的初禅。平息了寻、四之后，借着获得内在的清净与一心，他进入并安住于没有寻、四但具有由定而生之喜乐的第二禅。舍离了喜之后，他保持舍心，具备正念与正知，如此他以身感受快乐，
正如圣者们所说的，此快乐是安住于舍心与正念者所感受的，他进入并安住于第三禅。由于舍离了苦与乐及先前灭除了喜与忧，他进入并安住于超越苦乐及由舍与正念进化的第四禅。诸比丘，这称为正定。诸比丘，这称为导致苦灭的道圣地。如此，他安住于观照内在的法为法，安住于观照外在的法为法，或安住于观照内在与外在的法为法。他安住于观照法的升起现象，安住于观照法的坏灭现象，或安住于观照法的升起与坏灭现象。或者他建立起有法的正念，只为了更高的智慧与正念。他独立的安住，不执着世间的任何事物。诸比丘，这就是比丘依四圣地而安住于观法为法的方法。四圣地解完毕，法念处完毕。修行念处的成果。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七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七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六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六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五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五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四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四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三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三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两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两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一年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一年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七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七个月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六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六个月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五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五个月，诸比丘，如此修行四念处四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：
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四个月，诸比丘如此修行四念处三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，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三个月，诸比丘如此修行四念处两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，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两个月，诸比丘如此修行四念处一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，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一个月，诸比丘如此修行四念处半个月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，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不用说半个月，诸比丘如此修行四念处七天的人，渴望得到两种成果之一，今生证得阿罗汉果，若还有烦恼未尽的话，则证得阿那含果。这就是为什么说诸比丘，这是使众生心境超越忧愁与悲伤，灭除痛苦与忧恼，成就正道与见证涅槃的单一道路，那就是四念处。世尊如此开示之后，诸比丘对世尊的话感到愉悦与欢喜。大念处经完毕。善哉善哉善哉。